你是不是觉得无论多努力都难以摆脱贫困的阴影？每天打工加班，却总是入不敷出。今天我要和你分享一个颠覆认知的观点：财富自由其实是时间的自由。这个想法可能会让你感到惊讶，但请跟我一起深入探讨，你会发现这背后蕴含的深刻道理。想象一下，如果有一天你财富自由了，你会做什么？也许是环游世界，也许是陪伴家人，也许是追求自己的兴趣爱好。无论是什么，本质上都是一件事：你不再需要为了生存而出卖自己的时间。这就是财富自由的真谛，不是拥有多少钱，而是拥有支配自己时间的自由。你可能会说，等等，财富自由不就是有很多钱吗？其实不然。真正的财富自由是当你再也不用为了满足生活必须而出卖自己的时间。这个定义可能会颠覆你的认知，但它才是财富自由最本质的解释。为什么时间如此重要？因为时间是唯一的，每个人都相同，无法凭空创造的最稀缺资源。然而，大多数人每天的工作都是拿着最稀缺的时间换取少得可怜的金钱。你有没有感同身受？每天忙碌工作，却感觉生活质量没有实质性提升。现在，让我们来谈谈赚钱的4层境界。相信我，理解了这4层境界，你就知道该如何选择自己的人生方向了。第1层境界，同一份时间出手一次。这就是我们常说的打工人。你上1天班，就能拿到1天的工资。简单直接，但也意味着你的收入永远受限于时间。想想看，你是不是就处于这个阶段？每天朝9晚5，换来固定的月薪，却总感觉时间不够用，钱也不够花。第2层境界，同一份时间出手2次。这层境界的人表面上也是在打工，但他们在工作中获得了知识、技能和资源，为未来打下了基础。比如从普通员工升到高管，或者积累足够的经验后自主创业。你有没有想过，如何让自己的工作不仅仅是赚钱，还能为将来铺路？第3层境界，同一份时间出手很多次。我把达到这个境界的人称为 IP 者，他们完全是在给自己打工。举个例子，北大教授薛兆丰开设了一门线上经济学课程，至今已售出40万份。他只需录制1次课程，就能反复售卖，实现1次创造永久收益。这是不是让你感到惊讶？一份努力却能带来持续的回报，这就是时间价值的魔力。你可能会说，这些都是大佬，我做不到啊。别急，我再给你举个更接地气的例子。有个90后小伙叫冯祝龙，他通过制作 PPT 模板，连续3年获得 WPS 年度最佳设计师称号，年入100万。不仅如此，他还开设了 PPT 课程，教别人如何成为 PPT 大师，现在已经年入1000万了。看到了吗？同样是 PPT 技能，你可能只是用它来做工作汇报，而人家已经靠它实现财富自由了。这就是把同一份时间出手很多次的魔力。第4层境界，用钱买别人的时间，创造价值，然后再卖出去。这是最高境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老板和投资人。他们不再亲自工作，而是用钱买别人的时间来创造价值。想想看，为什么有些人能快速积累财富？因为他们懂得利用他人的时间和才能，将自己从日常琐事中解放出来，专注于更有价值的决策和规划。理解了这4个境界，你就会发现，真正的财富增长是在不断提升你的时间单价。从打工到创业，从出售劳动力到出售知识和智慧，这是一个不断进化的过程。那么，如何才能实现这种进化呢？这就要谈到赚钱的3种思维了。首先是价值思维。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有些人做同样的工作，却能赚到更多的钱？因为他们懂得创造更多的价值。记住，你的价值就是别人能利用你的地方。
老板需要你的技能价值，同事需要你的协作价值，客户需要你的服务价值。如何提升自己的价值？可以分为3个层次。一，把想法变成行动，创造实际成果。光有想法是不够的，你需要付诸实践，让想法变成看得见、摸得着的结果。2，把普通的事情做出不普通的结果，超出他人的期待。这需要你在完成基本任务的基础上多走一步，思考如何做得更好。3，在提升价值、满足他人期待的同时，也要满足自己的需求，培养自己的专长。这是最高层次，也是最难的。它要求你在为他人创造价值的同时，也为自己的成长和发展铺路。其次是变现思维。有价值不等于能赚钱，关键是要学会把价值变现。比如，你是不是经常看到一些网红博主靠直播卖货赚得盆满钵满？他们就是把自己的影响力变现了。变现的关键在于要把你的价值固定下来。比如，你有一手好厨艺，与其每天辛苦做菜，不如录制美食视频，一次制作，多次收益。最后是复利思维。复利被称为世界第8大奇迹，它的力量是惊人的。想象一下，如果你每天坚持学习半小时，1、2天可能看不出什么变化，但坚持30年呢？你的知识积累将远远超过身边的人。复利思维的关键是不要浪费之前的积累。很多人喜欢尝试新事物，但往往是浅尝辄止。真正厉害的人是在一个领域深耕到极致，然后再横向扩展。在我们进一步探索之前，我们有一个激动人心的消息要告诉大家，我们已经开通会员功能了。现在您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大家庭，享受会员专属影片和更多独家内容。别忘了关注才知道，并点击小铃铛，我们将继续揭示更多关于金钱的真相，祝你迅速实现财务自由。现在让我们来谈谈如何在这个越来越难赚钱的时代找到新的机会。第一，解决更贵的问题。什么是更贵的问题？不是你的产品价格贵，而是产品价值贵。比如，同样一只青瓷罐，用来装茶叶可能只值29元，但如果作为宠物骨灰盒，解决主人的情感需求，就能卖到258元，还不打折。产品没变，解决的问题变了，价值自然水涨船高。你有没有想过，你的技能或产品可以如何升级，去解决更有价值的问题？第二，解决麻烦的问题。记住，所有的机会都藏在麻烦背后。为什么？因为麻烦意味着有人愿意为此付出代价。比如，有一种治疗跌打损伤的老牌药油，效果很好，但因为是液态的，使用不便，气味难闻，销量一直不佳。后来有家公司把它做成了软膏状，既方便使用，又减少了气味，结果销量大增。看到了吗？解决了用户的麻烦，机会自然就来了。在你的工作或生活中，有没有这样的麻烦等待你去解决？第三，解决有价值的问题。什么是有价值的问题？就是那些别人做不了、不愿意做，或者承担更大社会责任的事。比如胖东来超市，它不仅为顾客提供超乎想象的服务，还为员工提供优厚的待遇。虽然这些做法看似吃亏，但却赢得了顾客的忠诚和口碑，最终实现了更大的商业成功。你有没有想过，在你的领域中，有什么问题是别人不愿意碰，但却能创造巨大价值的？你有没有发现，这3种问题的解决方式都是在不断提升自己的价值？这就是赚钱的本质，不断提升自己的价值，然后找到合适的方式变现。现在让我们回顾一下赚钱的4个层次。一份时间卖1次，最基础的打工模式。2，一份时间卖2次，在工作中学习成长，为未来铺路。3，一份时间卖多次，创造可持续收益的产品或服务。
4用钱买别人的时间，通过资本和团队运作实现价值最大化。你现在处于哪个层次？更重要的是，你希望达到哪个层次？记住，真正的财富不仅在于金钱的积累，更在于我们如何运用这些资源来创造价值、解决问题，并最终实现自我超越。让我们继续深入探讨更多关于财富自由和时间价值的内容。朋友们，你们有没有想过，为什么我们总是感觉时间不够用？为什么有些人似乎总能比我们完成更多事情？这就是我们今天要深入探讨的话题：时间的价值。回顾一下我们刚才讨论的4个赚钱境界，你会发现一个共同点：越往上，对时间的利用就越高效。这不是巧合，而是财富积累的必然规律。有个叫小李的年轻人，刚毕业时和我们大多数人一样，每天朝9晚5地打工。他的工资不高，每个月勉强够花，存不下什么钱。这就是典型的第1层境界，用时间换取金钱。小李很聪明，他发现公司里最受欢迎的员工都有一个共同点，他们都精通 Excel。于是小李开始利用每天下班后的时间学习 Excel。半年后，他不仅成为了公司的 Excel 高手，还接到了很多同事的私活。这时，小李已经进入了第2层境界，同一份时间出售2次。他不仅有了工资收入，还有了额外的收入。但小李并没有满足，他意识到，如果继续这样做，他的时间和精力迟早会耗尽。于是他开始琢磨如何将自己的 Excel 技能转化为可以重复销售的产品。经过几个月的努力，小李开发了一套 Excel 教程视频和配套的模板。他把这些放到了网上销售，没想到反响热烈。这时，小李成功进入了第3层境界，同一份时间出售多次。他只需要制作1次课程和模板，就能反复销售，实现被动收入。2年后，小李的 Excel 课程和模板销量越来越好。他开始雇佣助手来帮忙处理客户服务和市场推广。这时，小李已经开始触及第4层境界，用钱买别人的时间来创造价值。小李的故事告诉我们，财富积累的过程其实就是不断提高时间价值的过程。那么，我们该如何提高自己时间的价值呢？第一，持续学习。在这个快速变化的世界里，知识就是力量。但要注意，学习不是为了学习而学习，而是要学以致用。就像小李，他学习 Excel 不是为了考证，而是为了解决实际问题。你现在正在学习什么新技能？这个技能如何帮助你提高工作效率或创造额外收入？第二，创造可复制的价值。想想看，你的哪些技能或知识是可以被打包成产品反复销售的？也许是一门在线课程，也许是一本电子书，或者是一个软件程序。关键是要把你的知识或技能转化为可以被复制的形式。有没有想过，你的专业知识或特长如何能帮助到更多人？第三，建立系统和团队。当你的业务开始扩大，你就需要建立系统和团队来帮你处理日常事务。这样，你就可以将时间和精力集中在更有价值的事情上。你是否已经开始思考如何把一些重复性的工作系统化，从而解放自己的时间？第四，投资。投资是让你的钱为你工作的最好方式。但记住，投资前一定要学习和了解，不要盲目跟风。你有没有开始学习投资知识，或者已经开始进行一些小规模的投资尝试？现在，让我们来谈谈如何在日常生活中实践这些理念。首先，审视你的日常活动，列出你一天中所有的活动，然后问自己，这些活动中哪些是在创造价值，哪些是在消耗时间？尽可能减少那些纯消耗时间的活动。比如，你是不是经常不自觉地刷手机，浪费了大量时间？
或者你是否花了太多时间在无关紧要的会议上？识别这些时间黑洞，然后想办法填补或者消除它们。其次，设定明确的目标。你想在5年内达到什么样的财务状况？你需要学习哪些技能？设定具体、可衡量、有时间限制的目标，然后为之努力。比如，你可以设定一个目标，在未来1年内将你的月收入提高 30%， 然后思考实现这个目标需要采取哪些具体行动。第三，培养高效的习惯。比如，每天早起半小时用来学习或思考，把重要的事情安排在精力最充沛的时候做。这些看似简单的习惯，长期坚持会产生惊人的效果。你可以尝试使用番茄工作法，或者建立自己的晨间仪式，让每一天都有一个高效的开始。第四，寻找协同效应。看看你的各项技能是否可以结合起来，创造独特的价值。就像我们前面提到的 PPT 达人，他不仅制作 PPT 模板，还开设了培训课程，这就是技能的协同效应。你的专业技能和兴趣爱好之间是否存在某种联系？如果有，你是否可以将它们结合起来，创造独特的价值？第五，不断试错和调整。记住，没有人一开始就能做得完美。重要的是要不断尝试，从错误中学习，然后及时调整方向。不要害怕失败，因为每一次失败都是成功的铺垫。朋友们，可能有人会问，这些听起来很美好，但现实中真的能做到吗？我要告诉你，绝对可以。让我再给你们分享一个励志的故事。有个叫小王的女孩，大学毕业后在一家普通公司做文员，工资不高，工作也很枯燥。但小王并没有怨天尤人，而是开始思考如何提升自己的价值。他注意到公司的社交媒体账号运营得很差，于是主动提出要负责这块工作。公司同意了，但并没有增加他的工资。小王并不气馁，他利用业余时间学习社交媒体运营和内容创作，不断优化公司的账号。半年后，公司的社交媒体粉丝增长了10倍，带来了不少新客户。这时，小王获得了加薪和晋升，但他并没有止步于此。小王意识到，社交媒体运营是一项通用的技能，可以被广泛应用。于是，他开始在朋友圈接一些兼职的社媒运营工作。很快，他的兼职收入就超过了正职工资。2年后，小王积累了足够的经验和客户资源，决定辞职创业。他成立了一家社交媒体营销公司，为各种企业提供运营服务。创业初期很艰难，小王常常一个人身兼数职，但他始终坚持学习和创新，不断提升服务质量。慢慢的，他的公司有了口碑，客户越来越多。5年后的今天，小王的公司已经有了50多名员工，年营业额过1000万。而小王自己已经很少需要亲自处理具体的运营工作，而是把更多时间用在了公司战略和个人成长上。从一个普通文员到成功的企业家，小王用5年时间完成了惊人的蜕变。他的成功正是我们前面讨论的4个境界的最好诠释。一开始时，他是普通的打工者，用时间换取工资。2，然后他主动学习新技能，在本职工作之外创造了额外价值。3，接着他将所学技能转化为可以重复出售的服务。4，最后他建立了自己的公司，雇佣他人，实现了时间的倍增。小王的故事告诉我们，财富自由不是遥不可及的梦想，而是可以通过持续努力实现的目标。关键在于，我们要不断提升自己的价值，学会高效利用时间，并找到适合自己的变现方式。那么，听完这些故事和分析，你有什么感想呢？你是否已经开始思考如何提升自己的时间价值？是否已经有了一些想法，
要如何将自己的技能转化为可以重复销售的产品或服务。记住，每个人的路径可能不同，但原则是相通的：持续学习，创造价值，善用时间，勇于尝试。现在，让我们更深入地探讨一下如何将这些原则应用到实际生活中。一、识别你的核心竞争力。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独特之处，也许你是一个优秀的沟通者，或者你有特殊的技术技能，又或者你有独特的创意思维。花些时间真正了解自己的强项，因为这将是你创造价值的基础。二、持续投资自己。一旦你识别出自己的核心竞争力，就要不断地投资和提升它。这可能意味着参加培训课程，阅读相关书籍，或者寻找导师。记住，你对自己的投资永远是回报率最高的投资。三、寻找市场需求。有了技能还不够，你还需要找到市场需求。观察身边的问题，倾听他人的抱怨，这些都可能是潜在的商机。比如，如果你发现很多人都在为找不到好的育儿建议而烦恼，而你恰好在这方面有经验，那么这可能就是你的机会。四、创造可扩展的产品或服务。一旦你找到了市场需求，下一步就是创造可以扩展的产品或服务。这可能是一个在线课程、一个 App 或者一本电子书。关键是要能够一次创造，多次销售。五、建立个人品牌。在信息爆炸的时代，个人品牌变得越来越重要。通过社交媒体、播客等方式展示你的专业知识，吸引潜在客户或雇主。记住，你的个人品牌就是你的无形资产。六、多元化你的收入来源。不要把所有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尝试创造多元化的收入来源，比如工资收入、副业收入、投资收入等。这样可以降低风险，增加财务安全感。七、学会委托和外包。当你的事业开始扩大，学会委托和外包变得至关重要。识别那些可以由他人完成的任务，把你的时间集中在最能创造价值的活动上。八、建立被动收入。被动收入是财富自由的关键，这可能包括版税收入、租金收入、股息收入等。虽然建立被动收入需要前期投入大量时间和精力，但长期来看，它能让你的财富实现指数级增长。九、持续学习和适应。在这个快速变化的世界里，唯一不变的就是变化本身。保持学习的心态，随时准备适应新的技术和趋势。那些能够快速学习和适应的人，往往能在变革中抓住机遇。10、关注长期价值。在追求财富的过程中，不要忘记关注长期价值。这不仅包括财务价值，还包括对他人的影响、对社会的贡献等。真正的财富不仅仅是数字，还包括你留下的传奇故事。在结束今天的分享之前，我想给大家留一个思考题：如果让你现在就开始准备，5年后要达到小王的水平，你会如何规划你的时间和精力？你会选择学习什么技能？你会如何将这些技能转化为可以创造持续收入的产品或服务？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想法吧，让我们一起讨论，互相启发。也许你的想法会成为他人成功的起点，也许别人的观点会为你打开新的思路。最后，我想说的是，财富自由不仅仅是金钱的自由，更是时间的自由，是生活方式的自由。它让我们能够按照自己的意愿支配时间，追求真正热爱的事业，陪伴所爱的人。财富自由的旅程可能漫长而艰难，但请记住，每一个小小的进步都是值得庆祝的。也许今天你只是多存了一点钱，或者学会了一个新技能，但这都是通向财富自由的重要一步。重要的是要保持耐心和毅力。罗马不是一天建成的，财富自由也不是一蹴而就的。它需要持续的努力，
学习和调整。但只要你坚持不懈，终有一天你会回头看，惊讶于自己走了多远。记住，财富自由不是终点，而是一个过程。在这个过程中，你会不断成长，不断突破自己的限制，不断发现生活的新可能。这个过程本身就是一种珍贵的财富。所以，从现在开始，让我们一起努力，一起成长，一起走向真正的财富自由。每一天都是新的开始，都是追求自由的机会。让我们珍惜每一天，充分利用每一分每一秒，朝着自己的目标迈进。我相信，只要我们坚持不懈，保持学习的心态，勇于尝试新事物，我们每个人都有机会实现自己的财富自由梦想。这个世界充满了机会，关键是我们要有准备好的能力去抓住它们。让我们一起开启这段激动人心的财富自由之旅吧！相信自己，相信时间的力量，相信持续努力终将开花结果。关注我，我是才知道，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